好，这个刚刚在第一阶段，其实我们 比的是肉体的部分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其实虽然是3-2，对，可是你有没有想过，熟女赢的都是重点部位，很漂亮，胸部、腿、腿，对不对？背后有什么嘛？赢个背要干嘛呢？对不对？背后又不是一天到晚可以看到的，对不对？是啊，这些部位都是人家一眼就看得到的。这讲好像也是哎，而且我相信比脸，我们一点都也都赢，也都赢啊，也 OK 啊，你最好你们这些你们最好这些丫头到我们这个年纪还能够像这样子，就是啊、最好最好。而且我真的为了要帮熟女能够加一把劲，我决定离开你们。真的。大哥加入我们好，我怎么觉得我是错的？我把年龄拉高，我是要坐在嫩妹这一句了。为什么？啊，我们今天这个我跟你讲这样子啊，我们刚从这个就肉体来讲，其实我们虽然看起来是女嫩妹赢，但其实就刚刚像美玲姐讲，是不一定，因为其实前面应该是要嫩妹要大获，就理论上来讲应该全赢，就只赢了一点点而已。嫩妹赢的是什么？就是青春的肉体，给我青春的肉体，嘛是输人家多。好啊，而且我们后面有讨论到就是其他，比如说谈吐的部分啊，智慧的部分，比什么？那就不用比了。可是男生最后还是劈腿，都是选嫩的、啊。叫车了，叫车了。对啊，就是他们还是选年轻的、啊。对啊，怎么办？好乖，先不要吵架。没有，没有吵，我们先聊这个穿着的部分，穿着部分好不好？所以任爸，你今天这样看对面这个11位女生哦，哪位的穿着会是你觉得很喜欢？啊，佳美人姐啊。刚刚在化妆台化妆室的，我碰到徐老师。嗯，那徐老师刚刚说，哎，他穿这个鞋子，他说他本来想穿一个便鞋。我说，你穿高跟鞋漂亮，穿高跟鞋自然就性感起来了，吸引人起来了。没有，我本来是穿一个平底的。他本来穿个平底的，没什么感觉。没有没有，我本来想说今天要穿平底的上，因为我穿。平鞋都比任何一个人的腿都长，我干嘛穿高跟鞋？我要平鞋赢他们才赢。没有一个人赢的。就是任拔跟我说，你还是换一双高跟鞋好，我才穿。没有，因为我根本是不会穿的。我跟你讲，这个就是熟女比较厉害的，因为男人喜欢看女人穿尖头高跟鞋。哎，对，是。所以那像小哈，比如说像 NONO 那种鞋子，你会喜欢吗？我觉得 NONO 鞋子蛮好看的、啊，露脚趾的可以吗？对啊，因为其实我觉得。露脚趾的鞋对女生来说是蛮冒险的东西，嗯，它如果有一点点差别的话，就它那个好坏就在那个一瞬间一线间，你知道吗？像 NONO 这一双，我觉得它露脚趾露的就很好看，可是有些就比较。那戴维姐也有露啊？是谁要说啊？美玲姐又露啊？戴维姐，美玲姐这也很好，美玲姐这也很好。太硬了，戴维姐这种。等一下，你们先生，等一下。然后那个后面，所有人都一直在问你，我的这一双你为什么跳过？一直闪过。你要形容一下。麻烦你，没关系的。对，我觉得心血那一双就比较。没有，不是、啊、你那个很好看，那个很好看。可是我要你注意看哦，你看一下嫩妹跟我们正常的妹的差别什么？你看什么？我们的脚趾不会超过鞋子的边边，一般嫩妹脚趾一定 push all the way out， 都一定超过。看不懂，这就是轻女，这就是熟女的一个智慧、啊。观察好细，我们没有办法接受的。为什么他们都一定会出来？对，这就是我要讲的。有时候半个脚都裸在外面了，不是很难看。对，我就觉得你胸部掉出来就算了，你那个脚还有一种。你让我讲嘛，好不好？这我就想说，你要讲，你可不可以让我讲完？可以，就是。所以我就说，熟女她的聪明就是在这边，她会懂得去搭配，然后懂得去穿一个比较利落的剪裁的衣服，然后永远知道怎么样去搭配，然后凸显自己身材好的地方，然后尽量把那个比较不是那么好的地方避掉，这就是熟女厉害的地方。哪有熟女穿那种高跟鞋？没有一个年轻妹妹会选。对啊，很老。你说哪一个？你说这个对不对？你尽量不要惹 Debbie 姐。太亮了。对。等一下，那我请你们三个看跟。你看一下那种那个跟多粗，我上次遇到一个男的，一个帅哥，他就说他最不能忍受的就是女生穿那么粗的跟，一个帅哥一点都不性感。对，我同意曲老师看法。所以为什么？我想问为什么？然后因为那天我穿了一个细跟鞋，他说曲老师，请问你穿粗跟吗？我说我不知道，好像没有。他说他最受不了就是有没有？我就像这种专业问题，你可以问 Kevin 老师或者李明川，好不好？你就是我感觉你很懂。我跟你讲，他们真的不知道性感。你看今天来的。那个嫩妹几个都穿粗跟的，因为很难看。所以你来，这我那个那个也太粗跟出来，那个跟都太粗，真的很不性感，会感觉身形会变矮了，好看而且比例会变得比较不好看。不会啊，我觉得这样很，我觉得那个这样很可爱啊。
我觉得那个好像有点阴角，那个好极了。没有，我们这个年纪穿这个真的很可爱，就是熟女就不适合穿这个，熟女穿的会太老。对，我们这个年纪穿是 OK 的，是可爱，有一种冲，对，是可爱笨笨的感觉。就是笨嘛，笨笨的感觉。对啊，要比笨，那我比你输啊。我觉得你加入手里这边，手里活力太强了，手里手里的好强，太厉害了。我觉得加入这边手里的整个攻击力变太强了。对 ，OK， 范没有关系。那个，我们再来看一下，问一下各位，今天穿来的这一套服装有没有哪些事情？比如说有加一些心机在里面？像可文，你这一套，你平常打算穿来做什么？因为其实呢，我平常呢都有在锻炼腹肌的部分嘛，所以我觉得这是优点，一定要展现出来。但我除了这个优点之外，其实我的腿也非常的漂亮。嗯，真的真的。那我觉得在腿的部分，我觉得就是在腿的部分啦，因为一般像有很多小女生，她就穿很短很短的，那小屁股蛋都露出来了。那如果没有练的话，那根本就是不能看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或者是他们会穿短裤，会搭配那种很奇怪颜色的丝袜，那个也是。对，就是像一个。那像你这种，比如说蕾丝内衣外露的这个穿法，是算是熟女流行的吗？可是这是小可爱的部分啊，那是一点点小小的性感，因为我觉得如果太裸露的话，会失去那个气质的感觉。有吗？这套衣服小猪觉得怎么样？太多，而且不觉得我穿起来也是非常的青春洋溢吗？对，青春。没有，我们小可爱绝对不会露蕾丝，那就是老女生，妈妈的，老女生的，对，就是我妈的内衣都是蕾丝的，就我们的内衣都是素面的，你们小可爱都不会有蕾丝，你们小可爱都是那个白色泛黄的，对，你们没有蕾丝，你们没有薄纱，不要人身攻击，我们在讲服装哎，讲服装好重要啊，比较可爱。薄纱是我最怕的东西，就跟蚊帐啊，或你知道，一个联想在一个面包的那个东西。可文，你先坐一下。谢谢。那个人，你后面有个穿薄纱的啊，妞妞。我跟你讲，你介绍一下你的服装好了。是，等一下，很多女生呢都喜欢把那个整颗奶都露出来。对对，那有点有是那种优雅感，那这种若即若离的感觉就会比较好看。若即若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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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比较笨。我跟你讲，我另外受不了的是，就是把 OK 绷穿在身上的人，你知道吗？就绷带装啊，绷带装。现在是他故意站得好，刚刚在化妆室的时候，他整个人一坨一坨。不是，他穿这样也就算，问题是你内裤的印子为什么要露出来？我最怕这种东西。你看，他看，你看人家本来是那种很好的曲线，被人家变成米其林宝宝，咣咣咣。有很明显吗？好，小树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你先回坐。那个 David 姐呢？你今天这套服装可以给我们介绍一下它的来由吗？来由，就是它有什么心机在里面？应该是杀了一只孔雀之类的。这个新的名牌叫做 Yesley Mutton。哦，夜市里买的，你要怎样？我以为是名牌，但是不，没有啊，因为我自己平常是比较走休闲风，然后我也自己觉得自己的腿够漂亮，所以我敢这样子穿，所以这算是我的战袍这样子。这是你的战袍？对。还有谁今天穿战袍的？我。小猪哦，这是我的战袍。两位战袍，我们一起来 PK 走秀一下，好不好？来，首先，正妹代表24岁，小猪请走。小猪，你要小心回来 ，Baby 姐可能会出脚。哦，好了，谢谢。哎呀，加油 ，Baby 姐，打拼了。今年40加的 Baby 姐，气势有气势。好，这是你很厉害，你自责任的。哇，怎么样 ？Model 的味道。哇哦 ，Bravo。好，我们请我们的这边男性请奖评一下，好不好？认吧，当然 David 姐赢了嘛。哦，他走个样就知道了。对，看到他可能有两轮哦。都不重要，重要是他走的时候。开玩笑，不是没有没那么多，没那么多。